生哥，虽然明天要考试，但今天依然风雨无阻来看你，承蒙你出现，30年来第一次做粉丝，如果今天能有跟你同框的大合照，那我肯定是非常开心的。但此刻我更想说的是，希望你永远都平安健康，永远自信坦荡，永远光芒万丈。说出你的心声了是吧？放心放心，大合照是有的啊。环游是无趣，至少可以陪着你。小茶桶摸摸，小茶桶摸摸，他哟，哦，你在直播里面把这一段截出来，谢谢，然后天天播给自己听一次，酥了要命了啊！谢谢，谢谢你。